晉和聯同巴馬丹拿集團研發應用於混凝土組裝合成建築法嘅牆壁連接技術，已成功申請專利，並成為香港首個獲得屋宇署批准建造高達40層樓宇嘅建築技術，從而大幅提升建築效能，以應付未來龐大嘅建屋需求。採用專利嘅混凝土牆壁連接技術嘅樓宇組件喺送達工地前已大致上完成，包括裝飾工程、固定裝置、水電喉管鋪設同屋宇設施等。完成後加上保護包裝，經陸路或海路運送到香港工地。組件到達工地後，由高負重天秤吊起至指定位置。運用專利嘅牆壁連接技術，於連接位置灌注混凝土，並搭接鋼筋。連接完成後，塗上連接物料，等待安裝上層嘅組件。此專利嘅牆壁連接技術，將傳統嘅內牆牆壁厚度由350毫米大幅減少至250毫米，從而增加室內面積。組裝合成建築法係一種創新嘅建築方法，採用先裝後嵌嘅建築概念，配合 BIM 嘅協助，將現場建築工序轉移至較易控制嘅廠房進行，減省現場施工工序及提升工地安全。唔單止減低對周邊環境嘅影響，更喺地基同結構施工期間，組件可同時喺廠房大量生產，有效縮短建築期。而且喺惡劣天氣下，廠房生產仍能夠正常運作。喺可控嘅廠房環境，生產過程嘅安全同質素得到更加嚴格嘅控制，達至更高嘅生產力，解決地盤工人短缺嘅問題，舒緩建造業當前嘅一啲挑戰。晉和早喺2013年就喺唔同嘅項目中使用 BIM 技術，加上 3D 打印嘅輔助進行設計同模擬安裝測試。於2016年研發全預製組件建築法，2018年發展出4至20層混凝土及鋼鐵組裝合成建築法嘅技術後，2020年聯同巴馬丹拿集團研發獨有嘅混凝土組裝合成牆壁連接技術，並於翌年成功取得專利，成為香港首個獲得屋宇署批准建造高達40層混凝土組裝合成樓宇嘅建造商。各種好處令組裝合成建築法越趨普遍。晉和喺推動呢項技術嘅發展上不遺餘力，不斷創新，為香港嘅建造業積極盡一分力。